建士帝刘盆子。在众多皇帝中，建士帝刘盆子是一个特例。他虽然是汉宗室的后裔，但是家道中衰，在称帝前呢，只是一个放牛娃而已。可以说，刘盆子既无过人的勇猛，也无超凡的智慧，单凭自己老祖先跟西汉皇帝沾亲带故，就被赤眉军找出来立为皇帝了，倒也是从奴隶到将军。不过呀，他这个皇帝没有丝毫的特权，因为他只是赤眉军为讨伐更始帝刘玄时能有名正言顺的借口而拉上皇位的。也许他的形象给赤眉军带来好运了吧。赤眉军利用更始政权内的绿林军将领王匡等为内应，终于在公元25年9月攻入长安，推翻了更始政权。但是在第二年春天，赤眉军呢，就在刘秀的逼迫下不得不离开长安。公元27年初，刘盆子和赤眉军一起陷入了刘秀军队的重重包围之中，饥困至极，刘盆子等被迫投降，建氏政权覆灭了。刘盆子也完成了他招牌皇帝的使命，不知所终。